磐石这个字，当然顾名思义，就是一件事情或一个建筑物最重要的根基。各位手上所拿到的这个奖项，之所以叫做磐石奖，就是代表各位所从事的事情，在我们整个国家的经济活动跟经济发展的过程中，就是我们的磐石。过去已经有241家的企业界获得了我们磐石奖的荣誉，这些都是我们台湾的骄傲，也可以说是我们台湾中小企业的标杆。但是刚刚在副理事长也好，以及2位得奖代表的感言里面，不约而同都提到了正派经营的重要。我相信今天在这个场地里面的每一个人，不只是各位得主，包括我们所有的媒体记者女士先生，都非常关心我们最近所发生的黑心食品，就是假油事件。我们有这么多优秀的中小企业，在全台湾以及海外各地打拼。为什么我们之中少数不肖业者一种贪图便宜跟贪图暴利的行为，却要使得我们整个台湾的商誉受损，让我们在别的国家的面前抬不起头？这种事情说来是极为痛心。企业经营也好，或做我们其他的每一件事情也好，正派是最重要的。我们用正派的精神，好好的来做生意，绝对会能够有它出人头地、获得报酬的一天。我们台湾的经济发展的荣枯，完全就系于我们中小企业的活力。我们中小企业只要能够不断的创新研发，不断的精进，我们台湾的经济就有希望。相反，如果说有一些中小企业或者大企业，他们不怀正念，只是想着要赚钱，那么我们其他人的努力就会被他们所抹杀掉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跟大家一样，都非常希望我们正向的力量能够发挥出来，能够影响更多的人，同时也能够让更多的百姓民知道说，我们台湾其实有像各位这样非常优秀、认真的企业主，在默默的、辛苦的、勤奋的工作着，不是说每一个人都像最近的这种假油事件，所让民众感觉好像无奸不商这样。这个对我们所有的企业主来讲，其实是极不公平的。当然，政府在这样的过程里面，我们一定会扮演起更积极的角色。我们经由这样的一个事件，不管是在食品或其他的制造业流程上，我们还会再去检讨，如何让这一种刻意要来造假、欺骗社会大众的行为，让他们更无所遁形。那这个当然是作为政府我们应该负起的责任。但不管怎么样，今天非常高兴跟各位正派经营的中小企业主能够见面，也希望我们的社会有更多的人能够向各位看齐，共同为我们台湾的经济荣景来打拼。再度的恭喜各位，谢谢大家。